60年来，梁祝在中外舞台长演不衰，从琴弦上飞到了无数人心中，用音符讲述着这个生死相依的爱情传奇。今年梁祝诞生60周年，新中国成立70周年之际，一台全新创作的音乐剧场《真爱梁祝》即将诞生。3月26号，指挥家曹鹏指挥棒一挥，《真爱梁祝》在锦江饭店小礼堂正式启动，计划今年11月在上海首演。此次音乐剧场《真爱梁祝》以梁祝为线索，又跳脱于梁祝，它串联起了4段不同时代的爱情故事，剧情新颖又大胆，让人非常期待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